你台湾的初林政策吼，发的动多预算哦，毋过效果毋是非常的好。当然可能是天灾的关系，也有可能是讲那种持续后辈照顾是非常重要的。所以呢，中枢的重要。保护树的心情的建立，可能全面来充实了部分啦哈。不过，你提讲初林法的按度的前期，可能初林的森林覆盖面积比哈，还是冇办法有60%以上哈。那按多年来，它的接近60%，还忙到60%，所以可能出。类似讲，预算法也非常非常的多，但是效果可能会非常明显哈，表示了事情是非常困难的。按困难的初林的部分，係應該好好嚟保護呢。初林讀到開發的時節，因為樣板現來係咩後退步呢，也係講強烈嚟保護了初林部分。你先嚟去談一談一般民眾，佢哋所觀察到嘅初林政策讀到開發的時節，佢哋看到嘅景象，佢哋想法係乜嘅？那像比如說殯葬園區這邊。它原本是樹木非常的茂密，那为何它政府一再的为了方便这些业主整个开发，那把所有一大片的那20几公顷的树木全部砍除？工业区这样土地发展不断的开发，现在是不是会危害到这些这些林地啦哈，防风林地？那有些地方其实。应该解编的要解编，重点是在于怎么样透明跟公开，不能因为政治人物的私心，或者是官商的勾结，你就把某一个部分任意的解编。大肚山是很有名东北季风的风头，可是我们在大肚山大量的高科技、中科啊、精密园区，破坏原有的次森林、原貌森林。听话讲到，初林法非常多的钱，效果可能轻有限。不过，因个民众呢，无论是从各种苗栗厚良的殡葬园区啦，也讲甚至桃园新竹地区的防风林啦，甚至台中太肚山嘅种种口类的部分来看到，有现场体现的观察，发现到其实真到那种初林读到开发的时间，林地好像都被牺牲掉了哈。我想请教一下这个邱教授，您怎么样来看？就是说，这个开发的过程当中，好像林地都一再的，不管是私有林地也好，或者是国有林地也好，好像都一再退让，一再失守，这样的状况很严重吗？它会带给我们什么样的影响？我想刚才我们一直在谈到保安林的部分，可是当你是私有林地的时候，其实我们对私有林地被划为保安林的部分，我们其实是没有任何赔偿的机制的部分，也就是说，我只是限制你使用的部分。那这个人，所以他一直心里，我想他对于那个私有林地地主，我们家的地被划为保安林，政府没有相对应的赔偿，我就觉得我很吃亏啊。对，所以我们今天回过头来讲，我们就要去思考的是说，我们这个因为有它这个森林，可能造成的效益会是多少的一个情形。我自己去年我们在台东卑南溪南岸的森林，它有120几公顷的部分，我们去做了什么？我们去做了它，因为有这个森林，它的落尘量。因为我们知道风沙吹过的时候，它会落尘下来的部分，我们做了研究的结果，大概100多公顷，1个月大概平均可以落成10.1吨的部分。那让台东市的市民真的被造福了，因为他们就不会觉得满天风沙，嘴巴打开讲话都是海沙。那当然，当然他们还是这样子觉得，为什么？因为那个风沙其实已经太高了。所以事实上还是有跨过这个更需要多种一些防风林的部分。但是你想一想，如果没有这个森林，它这个10.多吨的沙都飞到台东市的话，那影响是更大的部分。所以我们这几年我们一直呼吁，就是说，我们林务局也好，或是林业试验所，要多对于生态系统服务功能的这个部分研究要加强。因为而且这个加强出来，我们现在在大陆，在很多的国家都在推什么？推这个我们讲的就是对于你这样子的生态功能，我给你一些补贴。因为有你这个森林的存在，我们才会给你一些补贴的一个情形。所以我是觉得。这个毕竟你要限制人家，你相对的你也应该是有一些配套的东西。那我问一下，你谢妈妈是讲，台湾您要讲到后龙殡葬园区20公顷的，虽然是私有林地啦私有山坡地，可是它也是5级坡，理论上是不能开发，不过其他都可以那一般人看是讲，其实一般的农民他可能种树的来讲，稻树的都。林务局看起来法令同多在管制的，不过政府也讲它的企业给开发的时间，当中佢哋面临遇到问题相对较少有咩情况？按当年人嘅观察，係咪按樣情況先普遍的存在呢？我也建议啦，我们如果要沙区
林务跟农业跟工业开发要平衡的话，要有分啊。国有林就分为深山，还有浅山，就是我们有人居住的地方叫浅山，还有就是社区乡村。你如果没有这样分，你永远做事都有卡住了嘛。你说他不对吗？他也对啊。说我不对吗？我也对，我为什么不对呢？就永远在争的公平嘛，公平争的那个权，那个平等了哈，利益啦，你永远在争啊。你如果有分，深山就是国有林嘛，保安国有林有土地嘛，老百姓哪有深山有土地呢？比较少，都是林务局啦，国有林比较多。那如果呢，浅山就是有人居住的地方有。才叫浅山啊，他也要靠那个生活，你怎么样去管？我们要去找一个条例出来，你不能说老百姓就不对呀，政府做的就对呀，你这个又限制我，那个又限制我，你要叫人家去跳楼啊，这样不对嘛？你在都市，我卖房子可以卖5000万、6000万、1亿啊，山上我卖一栋房子跟10甲的地没有钱啊，但是他可以生活，他可以养家嘛。这是不同的，有经济效益的，有人家讲传宗接代就这排农民就这样嘛。他家做农民，他的儿子可能5个也会有1个有农民嘛。他也是对台湾有贡献，你不能说他是错啊。你说他卖树，他砍树错吗？他怎么是错？他砍他自己的啊。那如果是偷你的，那才叫错嘛。偷国有林才叫。所以我是建议说，你如果可以有分。以后的条例，你不能说现在一直骂以前，骂以前社会也不会进步啊。要有前瞻性来。你以后要怎么做？我们来改，这样的社会才会好嘛。人家说常常吵吵闹闹，闹什么嘛？一点意思都没有。好，刚刚想强调迄个杨组长是讲吼，睇话你民众也讲到啦哈，无论是你休假说讲，老实讲，看到开发。面临开发的世界哈，林地不管是私有或国有林地，好像一再的节节败退哈。迄个林务局是供应种树的哈，跟倒树的、斩树的哈，看起来相对好像约束力无安强。跟20万公顷的山坡地树啊，就总下大强项，也部分林务局的看法有反映咯。好，我讲哈，讲林务局冇做管种奖励哈，冇管种树，冇管该斩树哈，我想。这个哈，我是反对的啦。讲唔过伊哦，因为有没有讲呢？真的是节奏快嘛？是讲嘞哈，像比如讲天天个苗栗的这个2个案例啊哈，2个案例很苗栗，一个是后龙，还有一个是那个苗栗那个通霄那边的一个工业区，那科学园区啦。那它实际上呢，它会有些就是说，因为比如说那个滨藏区用到它私人山坡地的面积的部分的话，我想它也是经过。相当的法律程序的规定，包括它一定会有一个环境影响评估，包括那个林地要变更，一定要先做，它呢原来是林业用地，可能山坡地林业用地，它一定要变更为工业区，或者说变更为滨藏特区才可以。至于说那个解编保安林，就是说刚刚民众也有说要有透明化，我相信说我们解编保安林的时候，不但是透明化，而且是经过相关的专家学者去现场去勘察过以后。确定认为说这个地方可以解编，解编以后一定还有其他的替代措施相关，比如说这块地解编以后，我们会要求说你什么另外增加划编出来，增加划编相对的其他邻近地区再增加划编为保安林地，在那块保安林地里面一样要做造林使用，恢复它的保安功能，等于说是有类似说有点说。以这个异地的方式来做进行，并不会说我这块保安林解除掉以后就不管它了。等于说这一块地会造成后续的有些比如说风害啦，或者是说其他的危害这种情形发生的话，我想政府单位是不可能这样子做的，还是以这个整体的考量哦。那刚才就有讲到这个风力发电的风车的问题，同样风力发电的风车的问题的话。刚才讲的20乘以20这个范围内，25乘25这个范围内625平方公尺嘛，对，这个范围内是它的风车的基地范围没有错，对。可是在这个基地范围内，它使用到600乘以25乘以25的这个范围内话呢，我们会要求它要做绿补偿啦，就是说你要找绿地补偿，要找1.5倍的地，要1.5倍的地呢，就临近保安林的地方1.5倍地来建制为保安林地。
有相对的这样要求，并不是说无限制的，你可以这样子做就可以那个。另外呢，在做这个风机的基座方面呢，我们也经过勘察，你在这个地方保安林地的设的时候，第一个障碍物要减少，最好是没有障碍物，就是说一个沙丘地方不会影响到林木地方。如果确定有影响到有必要需要移除林木的时候，同样的，我刚才讲的绿腹地补偿以外，要评估说这个会不会影响到后面的保安林的功能。如果说因为这个设在这个风车设在这个地方会产生风洞效应或其他效应的时候，我们会还是一样禁止在这个地方来做这个风车的部分，还是有相关的限制，并不是说无限制的，只要你准就可以，不是这样子。我想请教一下，就是这个杨俊朗杨先生这边，就是说，其实现在我们讲到台湾很多的高排碳的企业啊，像国光石化也因为这个部分后来没有被，当然它还有其他原因的，但是这个部分就是说它碳排量很高，也造成说，国光石化没有办法顺利在台湾这边设置哦。那现在很多的企业，他会想说，好啊，那我高排碳我就来种树啊，就有这个碳交易啊。可是我们也发现说，其实很多像台湾这个排碳大户台塑企业，他可能不一定选择在台湾种树，在别的地方种树，在别的国家种树。那您怎么样来看这样子的企业排碳，他来种树减碳，可是却碳排在台湾，树不种在台湾这样的情况呢？如果把造林跟减碳要挂上等号的话，其实联合国他们的规范是，你要在那一块造林地，你要确认你造林之前的过去50年不曾有树。台湾好像很难找到这种地耶。有总统府，总统府就，所以没错，就像主持人讲的，台湾找不到地是符合这个条件，所以要在台湾种树减碳是不会被国际认可的。所以这些企业逼得他们就要到其他国家去找那一种真的是裸露几十年都不曾有树的空白地，它才能符合种树减碳的规范。那所以其实现在国际上在讲减碳有另外一个潮流，就是我不是种树，我是把现有的森林保护下来。那可能这是私人的森林，他可能拥有砍伐森林的权利。那我国际上一些国家或者是企业，我就把它的砍树的权利给它买下来，就是保护现有的森林不被砍伐，这样也可以获得碳权。那其实我们在台湾也是在鼓吹这种想法，就呼应谢妈妈有提到的，你现有的树应该是要奖励把它保护下来，而不是去发造林奖励金，然后去诱导地主把它大树砍掉，再重新种小树。所以建议说，其实要在台湾符合国际那样的种树来这个减碳化，事实上是不可能的。那邱教授怎么样看这样的情形呢？为什么会有碳交易产生这件事情？那我想最主要就是需求啦。你要有需求，才会有人来供给，然后你来做买卖的部分啦。那事实上，我们国内其实在环保署里面，他们就有开始在做比如说环评抵换计划。你今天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减量的一个计划，或者是你种树的部分。可是毕竟我们要思考的是说，其实在所有的这种碳交易的计划里面，其实种树现在大家知道它是很花钱的，它是很花钱的，而且种树的计划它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就是我们讲的不确定性。你今天种20年、种30年来讲的话，你中间如果被火烧掉了，哇，那这个部分这个碳权都没了哈。那我并不是说这个不好的部分，而是说我们自己现在要非常清楚的知道说，好，我今天如果说你已经是森林了，我要保护你，其实你很难再去用碳权去讲说我给你这样子的一个部分。为什么？因为碳权如果说就林木的生长理论来讲的话，尤其是比较稳定的次森林，它就生长来讲的话，它其实能够再多固定的那个量其实没有了。所以等于说，其实林木它在这吸碳量最高大概可能是30年到40年，没有，应该是说30年以前。30年以前，我们看人就一样嘛。你长最快的时候是什么？你大概超过20岁的时候，你大概不会再长了，对不对？那你吃的只是维持你的那个部分，那当然它会累积，会再做。那但是那个量相对的，就是我们讲的没有效率的问题。那教授，我们是不是这样子听下来就觉得好像是不是一直要种新的树，它才能够一直有比较高的吸碳量？那老的树林好像它的吸碳量就变得比较好了。不是，如果我们纯就碳量的这个部分来讨论森林要怎么经营的话，其实我们不能只局限在就是说你只管造林，毕竟地是有限的。
你再怎么造的话，如果你没有移出来做使用的部分，其实是怎样？是那个量是增加不大的部分。所以等于说，我们要有效的来利用说，事实上某部分的这种书法是必要的。对，然后你可以想象得到，我们去年我们从日本就进口了它的书法材5万多立方米的木材。它等于是说他自己，你想一想日本哦，他自己木材砍了之后，他还可以卖到你台湾来的部分。那这一个其实就是说林地的经营，我们一直在强调，包含到我们有那么多的竹子，大家都知道竹子生长是很快的。对。那其实现在有很多生质能的工厂，甚至于做成所谓的木质颗粒的部分。你想一想，我们古代没有石油、没有煤的时候，我们用什么烧？我们还是烧木材啊。那因为烧木材它是短期的碳，也就是说我今年树生长，也许在10年、20年里面，它就形成一个树体的部分。那在我们讲的化石燃料，那是几万年的碳在地底下的部分，所以我们现在把古代的碳放出来，这个我们叫碳排放。可是你在短期的这个碳是不会有的，所以在这里面我们其实包含的我们刚才谈到的，其实我们有很多的部分，还有就是我们讲的，如果你今天你的家具你是用钢做的跟用木材做的，大家知道这个差别有多大吗？因为如果你是钢做的，你在生产过程当中你就碳排放量非常非常的多。如果你是木材，它是有加工的部分，而且木材本身它就是有碳在里面的一个情形。好，那我想请教一下杨研究员，就是说你们有观察到，就是说其实就是因为可能没有书法，可能没有进行这个好的管理，使你们有提出一个论点，就是说在88风灾很多地区是因为这个造林地的这个老木啊、老树。它造成崩塌，所以形成很大这个灭村的一个悲剧哦。那您是不是觉得说，我们在造林同时，其实也要去思考说，怎么样让这个林地它能够更怎么讲更有效的吗？或者说更适切保护台湾这块土地？台湾的环境这么脆弱，那森林应该是以环境保护为国土保安为优先。那我们可以来想象一件事情，就是说，日本政府跟国民政府来台湾的时候。他们砍的那些树，比如说檜木或樟木或榉木，那檜木它都存活2、3千年，那榉木都存活几百年，樟木也都存活几百年。那在过去他们被砍伐之前的几百年、几千年，台湾会没有地震发生吗？台湾会没有台风带来豪雨吗？一定是不可能嘛。那过去的几百年、几千年，一定台湾都经历过地震，经历过很大的台风的冲击，那为什么这些森林、这些原始森林可以在这样子的恶劣的环境之下，对，可以挺得住，而且挺住了几百年、几千年？那是不是就是这些树在保护我们的土地？而不是土地在保护这些树？那当然，这些天然的土地公被人所移除之后，那台风来、地震来，当然土石流崩塌就会那么严重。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在看待天然林跟我们国土保安的关系。所以，但是这种天然林不是人工林所能够达到的。我们以国土保安来看，是天然林会是比较好的选项。那人造林的部分呢，是不是就要进行有效这种？对，人造林是要达到我们要砍伐它，要利用它。像比如说邱老师有提到，怎么样让它采集最大，然后能够固碳等等。那还有说。怎么样让它长得更直，然后采伐之后怎么样能够做家具，诸如此类。那个目标跟方向是完全不同的。OK， 好，你也看一种的资料是讲，都带一种的一般的人草林哈，都带样板型的经营，然后对土地下有保护的，因为有可能无讲你开发对土地会产生深层的影响并伤害啦哈。好，来讲啊，头讲到。或者老木承载部分，其实这人造林其实也要有效的去管理啊，像书法啦，或者像抚育政策来看哈。民国98年嘅88风灾，南部47000公顷嘅大武山自然保留区崩塌10%，差不多是470公顷哈。那林试所试验林崩坏也大概是10.25%哈。全台湾林体总共本体差不多3万公顷哈，有300万立方公尺嘅潜在漂流木啊，相当台湾森林100年嘅砍伐量。所以这些风倒木或枯倒木这种，他们因为崩坏产生这种潜在漂流木，其实某些管理可能也会对台湾的土体产啊、草生动态影响，是不是一定的？你嘅人造林要定期的疏伐抚育，韩国了，因为再系草生日后，係咪然后来一起来做管理，然后做得真紧来
国土保安也好，说环境保护也好，嘿。实际上天然林它如果说不去管它的话，它的树木它们会一直长大，没有错。可是它跟人类一样，它有它的年限，也有它的寿命，并不是无限制的生长。就刚才讲说，没有错，块木扁柏可以到好几千年，没有错哈。但是同样的，如果它是位在比较说那个坡地比较大的地方，或者说它充实性比较大的地方，或者说刚好地震产生裂缝的地方的话，如果下大雨、豪大雨、巨雨的时候，同样的它也会崩塌。所以我们在这个飘绿木打捞的期间呢，有发现到很多的贵重木，红块、扁柏、肖楠、牛樟这些都有，而且都说不好听一点，有的都上1000年以上，所以它还是一样自己会崩塌，并不是说它就一直固定在那边。所以说这个飘绿木的产生，并不是说88水灾以前才有，以前就有了啦，是吧？说不好听一点，从有盘古开天开始，有林木开始，就会有崩塌地，一样的道理一样。我想地球一直在变动的情形都是一样。那我想刚才邱老师讲的很对，就是说林木呢，不管是天然林也好，造林木也好，都要一个健康管理。一直开始就有提到林木的健康管理非常的重要。那健康管理呢，包括怎样？造林地要健康管理以外，天然林也要经营管理才对。所以相当如果说天然林本身如果会有危害到林地崩塌的时候，还是要适当的人为的去介入，去做经营管理才对。那至于说刚才讲的企业的部分的话，当然企业有企业它的工作使命以外，当然我们也政府单位对企业也可以一些要求，要求它，比如讲说有些企业会对这个地方会有做一些回馈，比如讲我想以云林县为例子哈，台塑的话，它就对这个平地造林的部分，它有相对的去补助。当然，它补助他们造林地，并不是说我要求以后这个碳汇是属于台塑的。实际上，因为这里面有政府的资金在里面，所以台塑的相对补助并不能取得碳汇。但是对当地的这些农田来讲的话，尤其是休耕农田，它转做到那个平地造林以后呢，它一年可以领的钱比一般县市的多的话，可能还有一个目的是要减少地下水的抽取使用，还有这土地都已经盐化，那还种菜种稻子，大概也不是一个很好的选项。对，所以在云林县来讲的话，它就有很多地层下陷区嘛，所以造林反而变成一个选项就对。它地层下陷区的话，造林的话，反而对当地来讲会比较好一点，甚至台塑本身也是受惠。虽然呢感觉上好像出了很多钱没有错，可是它当地尤其是云林县这个县以外，它种很多造林地的话，像去年到今年已经有1000多公顷，1000多公顷算是很大的那个面积了哈。那造林下去以后，对当地来讲的话，无形中呢，它以后长大以后，对它的景观、环境景致，甚至防风防沙，甚至对它地层下陷都有一些抑制的功用。我想这个是企业里面对它的回馈很典型的例子。好，那我想要请教邱教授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刚刚前面讲到的说，其实造林固然重要，其实健康的管理，不管是天然林或是人造林，其实也是相对一样，也是很重要。您刚刚前面讲的说，台湾好像这个森林覆盖率50%几，可是我们的林木使用率却是不及1%哦。台湾都在砍别的国家的树，用别的国家的树。在国际社会看起来，台湾就是一个以林为祸的国家哈。那针对这个部分，您怎么样来看？说我们可以透过健康的管理，不管是天然林也好，国有林也好，加强台湾这个林木的这个木材这个使用，但是又能同时兼顾这样一个健康管理，不管是国土保安或水土涵养这样的一个功能，您怎么样来看这件事情？台湾在国际社会上要扮演的角色和我们相对应的政策和做法呢？我们台湾当然。天然林的部分我们都知道，不管你是所谓原始林，就是我们从来都没动过的，或者说是我们曾经，先民曾经有动过，可是经过40-50年，它很稳定的这些次生林，那基本上以现在来讲的话，我同意的是说，这些林地我们不应该再去把它开发使用的部分，而是应该尽量的让它保护下来。可是对于人工林，我们回过头来讲，从我们只讲国有林班地的部分，国有林班地我们大概从就是民国51年到现在，我们这造林地超过40万公顷的部分，超过这40万公顷的部分，如果我们以当时种这个树我想当时早期都种很多柳杉，很多比较短伐期。我们讲短伐期其实也是30年啦。你知道比例有多少吗？80%的这样子的人工林已经超过了30年生了。如果到10年后的话，是94%左右。你想一想，我们一直在讲我们的社会是老龄化的，你想一想人工林老龄化的话会有什么问题？
其实当然相对的会有很多老年龄的问题出来。那凭良心讲，我们真正对森林变成老龄化会产生什么样的问题？凭良心讲，台湾的研究还不够。其实林业试验所我也一直跟他讲，我们真的是这个部分研究不够，我们想要做什么事情都要小心一点。毕竟我想大家都知道，年纪大了，哪一天有很多的这个问题出来，我们真的是不晓得。你没有到那个年纪，你不晓得。那这里我们日本，我们都知道很多柳杉是从日本来，日本有这个老年龄的这些问题啊，所以我们其实应该先去搞清楚，先去弄明白老龄化的这些人工林应该要怎么处理会比较好。那当然呢，很多人都在强调，我想包括杨研究员以前很多人讲，那几千年来他在那个地方都没有事情啊，你不要去动它的话，它其实还是能够怎样，还是能够去维持它的东西。这个基本上我同意，只要你没有保全对象，其实你山里面的崩塌地，在天然林里面的崩塌地，其实你都不要去管它。为什么？因为它本来就是自然循环的一部分。那如果有保全对象，那是另当别论了。那重点我们就谈到，在人工林这个部分，我们刚才也谈到了，其实是非常老化。到底这些林地，我们是不是要适度的去做一些调整，去适度的去做一些让它能够恢复这个活力的部分？那这个是我们觉得说，我们在未来在这一个老化的人工林的经营上面，我想对我们林业经营单位确实是一个很大的挑战的部分。谢谢。好，像今日针对台湾的山林做深度的讨论哦，大家可能有好多有新的概念，比如发觉新的世纪有碳量嘅，就系碳交易、碳排放的问题，同时也看到其实山林也会落体嘅山林应该要帮人处理，其实大家都要好好来思考。不过最重要係大家除了种树嘅以外，爱树嘅心情係非常重要嘅。所以后请谢妈妈跟我们讲一下说，用把用爱树嘅心情来束缚了这土地。希望说长官你回去反映一下，什么时候来定个复数节？复数节，你如果没有这个节庆，长官不会重视啦。长官要带头来做这些事，因为老百姓我定了复数节，你不承认啊，对不对？希望是这个政府来带领，有做个复数节，并不是说1年1次，我希望是每月1次，看每月的礼拜几，我们就来办个活动。政府活动经费很多嘛，可以带领人民啦，这个比较重要。比较生根啦。其实你嘅太叔妈妈嘅救树叫做30人嘅，佢最後語重心長嘅扶助大家。其實保護樹嘅係非常重要嘅，佢甚至因為應該提出所謂嘅復樹節啦嚇。保護樹嘅復樹節唔單止你個植樹節天天，唔單止你草林天天嚇。其實林草下去以後，因為健康嘅管理嚇，唔係有效嘅管理，係健康嘅管理嚇。可能係個行較先進嘅嗰種思考嘅方向，值得大家來了解，來經常來關心嘅。以上今日村民台飛感謝你嘅收看，下禮拜請同樣時間持續收聽村民台飛新聞，大家下次再會。